我这吊篮你就用吧，你看着有点旧，那就是没刷漆。我跟你说，你看这钢丝绳，看着有点磨损严重，其实啊，我跟你说一点不影响使用。还有那配重，看着碎了几块是吧？没问题，压上去啥都一样。你我还不相信吗？咱哥俩配合这么默契，租赁费这一块老规矩，单位用嘛，那肯定正规的，按最高报。妥了啊，谁让你报的高呢？就用你们家。王经理，我看这钢丝绳和这个安全绳磨损都挺严重的，这吊篮不能用了吧？这不让你管事儿了，还来工地瞎晃悠呢啊！先操心操心自己吧，过2天该回家了你。牛小毛，我劝你别欺人太甚啊！你挡了我财路，我跟你说，我跟你势不两立。你别看以前是同学，你让我不好过，我照样搞你。那个郑老板，要不咱换一批新的吧？这玩意儿这确实看着有点……哎，王总，你别听他瞎晃啊！胆子这么小，我都用了多少工地没出事，到咱们这儿根本没问题，你放心用。行吧。哎，这何东丽呢？我给他下个单子，找不着人是吗？哎，何工上楼巡视了，啥单子？我给他签收一下吧。行，你赶快给签了。他这破吊篮真不行呀，那钢丝绳、安全绳都不行，磨损太严重了，那配重都是碎的。你赶快给签了啊！如果是不整改的话，马上给我停了啊！这单子，哼。我可签不了。行，现在变聪明了，比刚来那会儿强多了啊！成功，我说找不见你，又过来下单子了，快别下了，是不是又跟吊篮有关系？吊篮租赁的邓老板在外边等着你吃饭呢，走，一块睡。我跟你说啊，吃饭归吃饭啊，那吊篮该换还得换了啊，当然再说，走吧。这王德华给我气坏了，那破吊篮这能用吗？啊，好多零件都缺失的，就连显微器都是坏的。我刚看那个成功不是要给下单子呢？嗨。那家伙估计现在还没醒酒呢，早就被腐蚀了。我看我先下个单子吧。何哥，我看这吊篮还那一批根本没换呀。别提了，我下了单子根本没人搭理我，那我得跟做外墙的队伍打电话了。这吊篮这敢上去，这肯定出事呀！这，嗨，我们这队伍我跟你说，多破的吊篮都敢上，啥问题没有，久经考验。牛哥，你还是先担心你自己吧，过2天在不在工地干，你还二话呢。哎，不行，我还是去现场看看，管好你自己啊。你这个人怎么这么另类，这么不合群呢？我跟你说，何总，我觉得这个事你能不能跟我们一样同流合污？不是，同病相，不是，哎，管了啥了？反正你就是太别扭了。我跟你说，在工地你就得按工地的规矩来，你不能按书本上的一板一眼的来，知道吧？嘿，这帮人胆子真小呀，一天打电话，那有啥事儿？我去，完了！不好了，邱总，工地出事了！天天不好了，能有多大事儿？慢慢说。1号楼山墙那2个吊篮钢丝绳断了，有工人都掉下来了。什么？都别慌啊，慢慢来，听我指挥啊！你指挥个屁呀你啊！第3级的时候你就不让救援，这级还不让是吧？何哥，咱俩走，你打120，赶快走，赶快！去，烦了都，往他方来，来，生哥，继续。谁这一天打电话？喂。